是个东方色彩的老金铁，那就气势行了吧。若要有两盏明白黄光才行了，那又是糊涂决定太可怜。无论是什么的主题，只要是大家舒舒服服笑嘻嘻，也不管听官好不好，只要是小烟瞧着就别走，杯子的小王也想被瞧。天公早就有早爱，为的是天公地母常相爱，人家说我们不是太糊涂，算了吧，要不糊涂又怎么，你们爱怎么说就怎么说，我们爱怎么做就怎么做，你们是一个最厉害的坚持官，请你来瞧一瞧我们就被罢，嘿，把你骂声的心酸。